仔细看，这群英国船员惊恐地发现，前方几百米之外的 C 区钻井平台突然冒起浓烟。看到这一幕，船员们总算知道为什么备用船突然调转方向去了 C 区，可看了半天并没有看到备用船的影子。希瑟提议必须去救他们，也许平台上还有幸存者。赫顿第一个跳出来反对，谁去救又拿什么救？希瑟表示可以用救生艇，可邓林作为平台的安全负责人，比谁都要清楚眼前这个救生艇，即使能送他们到达 C 区，但也会因为没有足够的燃料无法返回，最终漂泊在无尽的大海。此时富尔默刚路过医疗室的门口，惊恐地发现文件散落一地，朝里面看去，巴兹鬼鬼祟祟地在里面翻着东西，正疑惑这小子请都不回来，现在居然自己回来了。刚叫了他的名字，询问他在做什么，转眼就看见巴兹手里拿着罗斯分析灰烬结果的报告，得知自己的身体里面有类似寄生虫的东西，巴兹无比惊恐，接着又开始莫名其妙地说 Something here, something I have to do. Keep seeing it. It's like trying to be in 100 different dreams all at once. 当被问起是不是他杀了阿尔文，巴兹眼神躲闪，说自己不是故意的，并解释说他当时像是被什么东西控制，接着又说 Life makes it stronger. That's why it needs us. 富尔默听得一头的雾水，问他我们指的谁？巴兹没有回答，而是看向了他受伤的手，像是能从富尔默的身体感觉到他们是同类。这时罗斯突然跑进来，看见巴兹手里拿着血液样本，顿时就慌了，请求他能将样本留下来。还没等他话说完，巴兹突然暴走冲出了医疗室，转眼间就躲进了生产区。之后罗斯将事情汇报给了船长，失去了巴兹的血液样本，他就无法进行测试。但船长丝毫不慌，因为和巴兹一样的人就在眼前。听到他这么说，富尔默心知肚明，自己即将成为实验体，即使他不肯也无可奈何，毕竟关系到全员的生命。没多久就被拉进医务室进行了全身检查。船长提醒罗斯，测试一定要秘密进行。眼看着大雾已经散去，危机解除，船长组织大家召开了复工动员会。在安慰船员们的恐惧后，邓林安排了第一份工作，就是将甲板上灰烬冲洗干净。他们可以采用雨林系统辅助。船长下令剩余的船员组建一支搜救队，要求他们找到巴兹并将他带回来，并警告邓林千万不要让赫顿离开他的视线。这个人简直就是一个定时炸弹。此时的巴兹刚走进生产区，从兜里掏出了自己的血液样本，竟然直接丢进了深海。随着雨林系统的启动，平台上灰烬一扫而尽。邓林带着赫顿等5人前往生产区寻找巴兹的下落。也就是在这个时候，巴兹目不转睛地盯着眼前的原油，伸出手轻拂过油的表面，竟然泛起诡异的蓝光。